感冒了。强尼，你看这个，什么东西啊？查尔斯呢？他感冒了，今天没来上学。真可怜呐！我明天就要去布鲁姆斯乐园玩个够了。布鲁姆斯乐园？没错，我要去那里坐过山车，还有玩碰碰车。哇，好羡慕啊！喂，你干嘛呀，强尼？真是脏死了。对不起，彼特。肯定很好玩的。我们回来了，小娟。大家都辛苦了。小猪鼻子的口罩，好搞笑啊！小娟，你的感冒好点了吗？小娟，你是感冒了吗？啊，最近小镇正是流感高发期。所以说，这时候最好戴上口罩。戴口罩既能够挡住冷空气，还能够防止被感冒病毒传染。原来是这样，所以呢，我也帮你准备了口罩。不用了，我就不用戴了。你就戴上试试嘛。真的不用戴了。哎呀，试试看嘛。接球，彼特。很好。哟吼！强尼看到了吗？彼特，我想要先回去休息一下了。你怎么搞的？这么快就累了？那我先走了。强尼，你身体可真够弱的。彼特，快来吧！知道了。嘿，让你们看看我的实力。我回来啦！回来啦。有曲奇饼干，看起来很好吃啊。彼特，外出回来要先洗洗手。你先吃一块再说嘛。哥哥，这饼干是明天要带去布鲁姆斯乐园吃的。我就吃一点而已。哥哥你，去动物园看看，还有漂亮的烟火秀。咻！嘿嘿，真希望明天快点到来呀。终于要去布鲁姆斯乐园了。太好了，今天要去布鲁姆斯乐园了。天气也不错，心情真好啊。老公，东西都带齐了吗？带齐了，便当也带了，照相机也带了。野餐垫呢？对了，你看我这记性。我就知道你会忘。彼特，你感冒了吗？什么？没有，我没有觉得不舒服啊。真的吗？当然了，行李箱给我吧，我去放到车上。你看我很健康吧？我的头怎么这么晕呢？我还得去布鲁姆斯乐园呢。好了，野餐垫也带了。你呀你。哥哥，彼特，出什么事了？不好，危险！彼特，他是得了重感冒了，已经吃了药，应该很快就会退烧。谢谢你，安巴。我要去布鲁姆斯乐园。感冒没好之前，就让他在家好好休息吧。好的。我都有好几天没有出门了呢。你们好啊！你好，彼特。你好，安巴。彼特，身体好点了吗？听你的话，在家里休息了几天，好多了。我是真的不想再感冒了。改掉一些不好的生活习惯，就能预防感冒了。真的吗？流感高发期，外出一定要戴口罩，才能阻止感冒病毒的传染。外出回来要先洗干净手脚，好好刷牙漱口，这样就能消灭大部分的感冒病毒。天冷的时候，人的免疫力会降低，很容易感冒。所以天冷时一定要穿得暖暖的。感冒咳嗽时用手捂嘴，病毒就会通过手来进行传播，所以最好用其他部位来遮挡。感冒时不要让自己太累，应该要好好休息才对，知道了吗？知道了，安巴。妈妈，那我们就去布鲁姆斯乐园吧。你可以吗？当然了，我都已经没事了。
我看还是不行吧。谁说的？我没事的。啊去啊去！啊，我真的已经好了。不要玩火。孩子们，后面那些是白菜，那些是生菜，这些是菠菜。哇，好神奇啊！他们在干嘛呢？你看，像我这样做。你们在干嘛呢？吓我一跳！查尔斯，你也过来看看。比特说他可以用放大镜点火呢。什么？比特，玩火是很危险的。我不是在玩火，我们在做用放大镜获取阳光点火的实验。可以了。火是不是太大了？来，孩子们，大家集合啦！我们快走吧。孩子们再见，有时间来玩哦。怎么回事？起火了！听说了吗？昨天特瑞奇家着火了。真的吗？那后来怎么样了？听说救援队赶去灭火了，看来火势挺大的。出了这么大的事，特瑞奇还好吧？不会是因为我们才起火的吧？奇怪，明明昨天把火灭掉了。伙伴们，要不我们去跟老师说实话吧？什么？那可不行，查尔斯！如果告诉了老师，那不但爸爸妈妈会知道，连救援队也会知道的。那我们会被抓进监狱的。什么？监狱？不，我不要进监狱。所以我们在特瑞奇的农场里玩火的事要保密，知道了吗？可是，克里尼，你听说了吗？昨天特瑞奇的仓库着火了，特瑞奇受伤了。真的吗？他伤得厉害吗？听说他全身缠满了绷带，一动也不能动了。这样不行，我要实话实说。什么？不行，我们不都说好了要保密的吗？不管怎么说，特瑞奇因为我们已经受伤了，求你们不要说出去。记住了，大家一定要保密。我回来了。你回来了，比特。你听说了吗？特瑞奇家的仓库起火了。妈妈，我先去睡觉了。哦呦，这孩子是怎么了？哥哥，这个掉出来了。快给我！比特，居然是你放的火，我真的太失望了。吉妮，不是的。哥哥放火烧了特瑞奇的家。没想到娃娃子居然会做出这种事情来。爸爸妈妈，事情不是那样的。乔尼、查尔斯，你们怎么会在这里啊？比特，都怪你让我变成了这副模样，都怪你。特瑞奇，对不起，都是我不好。你们在说什么呢？我们玩火时一不小心点着了特瑞奇家的仓库，所以特瑞奇才受伤的。我们也没想到会闯这么大的祸，对不起，我们错了。小娟，我给你们送水果来了。特瑞奇，你没事吧？孩子们，特瑞奇家起火的原因是电线短路造成的。只是手背有了点烫伤。幸好你伤得不严重，特瑞奇。等等，你们几个在特瑞奇的仓库干什么来着？姐姐，孩子们，千万不可以玩火，因为这是非常危险的事情。千万不要随便玩火柴、打火机，还有烛火、放大镜也是，一不小心很容易引发火灾的。尤其像塑料、纸张、卫生纸、树枝等易燃物品，一定要多加小心，因为大火会瞬间蔓延开的。起火时千万不要慌张，
要第一时间马上报警，一定要记住哦。可以，我们一定牢记。虽然你们已经做了充分的反省，但惩罚还是要有的。每人写10张反省书，交上来吧。10张吗？我们知道错了，姐姐。过马路时不要中途折返。有只猫，是被遗弃的吗？凯文，绿灯了，快点啊！我来了。不行，多奇，你先走吧。凯文，你干什么？怎么不看车？对不起。最近儿童在十字路口发生事故的频率在上升，你们得想想办法才行啊。行，我去看看十字路口的红绿灯是不是有坏的。我还有安巴一起到十字路口去看看交通状况，引导孩子们过马路。哥哥，妈妈让你快点来吃饭。好的。那是什么呀？什么都没有。哇，小猫咪啊，好可爱！嘘，妈妈发现就糟了。凯文，苏西，马上来，知道了。苏西，我吃饱了。我也吃饱了。这么快？多吃点，伊丽莎白。不要乱给人家起名字。伊丽莎白好可爱呀。嘿嘿嘿。怎么了，苏西？什么事儿啊？伊丽莎白她不见了。什么？伊丽莎白？伊丽莎白，你上哪去了？她会不会是跑出去玩了？啊，这可是2楼啊！伊丽莎白，你在哪儿呢？伊丽莎白，在那里。哎，苏西，你去哪儿？伊丽莎白。等一下，安巴，今天我们去第7大道引导孩子们吧。苏西，我找到他了。伊丽莎白。嘿嘿，走起来吧！苏西，不要！快来，有个小孩！危险！伊丽莎白，你跑哪去了？这次太危险了，苏西。真谢谢你救了我，波利。苏西，过马路时怎么能中途折返呢？这样你知道有多危险吗？我不知道。好吧。就让我来教教你们到底怎么过马路才是最安全的，要好好听着哦。好。过马路时一定要非常当心，因为现在路上的车辆太多了，就算绿灯已经亮了，也要确认所有的车都停下以后才能过马路。过马路时千万不能中途折回去，因为车可能看不到你又回来了。如果想要回去，必须先走到对面，等下一次绿灯亮了再通过。还有一定要注意的是，在过马路的时候，不可以捡地上的东西，也不可以玩游戏，不可以读书或者干别的分散注意力的事情。记住了？
还有，绿灯闪烁就要结束时，要等下一次绿灯再通过。知道了，波利。你们两个跑哪儿去了？那是什么，苏西？天哪，是一只猫！哎呀，好可爱啊！肚子饿了没有啊，咪咪？它叫伊丽莎白，别乱叫。我更喜欢叫它咪咪。不要乱改人家的名字嘛，妈妈。嘿嘿。在火车站台上要小心。太好了，要去看大海了！妈妈，开快一点，再快一点。距离火车开车时间还早，别着急。大海，大海，大海！这么开心啊！什么？火车已经开走了？是，刚刚开走了。下一趟火车会40分钟后抵达。还要等40分钟啊？时间好长啊！海风吹来好凉爽啊！老婆，什么会晚点到吗？我们错过了火车，只好坐下一趟车了。比特，比特，干嘛？越过安全线是很危险的，赶快到安全线里面来。哦，嘿嘿嘿，妈妈，我们还要等多久火车才来呢？这个嘛，10分钟吧。妈妈，那现在呢？比特，你不是刚刚才问过吗？那么现在呢？还要多久啊？比特，列车稍后即将进站，请各位乘客火车来了，来了！哈，大海呀，我来了！比特，别跑，慢慢走。没事的啦。比特，把我拉出来，妈妈！不是叫你慢点的吗？没有伤到哪里吧？没有，我没事。这么着急是要去哪里呢？我们是要去海边玩。我们去游泳，还要在沙滩上堆城堡。对面的那趟火车才是去海边的。什么？不要走啊！难道还要再等40分钟吗？各位乘客请注意，因落石事故，去往布鲁姆斯海边的列车将会晚点。那我们还要等多长时间啊？落石事故，去往布鲁姆斯海边的列车。现在应该差不多了吧？安巴，这里的落石清理干净了。好的，波利，那我在火车站这边再确认一下。好的，辛苦了，崔诺，现在可以走了。真是太谢谢你们了，那我可就继续赶路喽。再见，崔诺。列车稍后即将进站，请各位乘客站在安全线以内候车。妈妈，大海真是太好玩了。好玩吧？下次我们再去吧。妈妈，我现在想去洗手间。好的，妈妈带你去。比特，在这看好行李哦。好的。乘客请注意，开往布鲁姆斯海边的列车即将进站。什么？列车即将进站了？妈妈，火车马上就来了！妈妈，哎呀，怎么办呢？我先把行李搬过去好了。快点，快点！不要啊！开往布鲁姆斯海边的火车崔诺即将进站喽！前面那不是个孩子吗？快闪开呀！这样太危险了！比特，危险！没事吧，比特？没事。刚才差点就出大事了，比特。对不起，我本来想把行李先搬过去。比特，在列车站台上候车时，一定要注意以下几点：在站台上奔跑或者打闹，很容易掉下站台，所以一定要小心。
还有，一定要站在安全线以内候车。争抢着上车或者你推我挤时，很容易掉入站台与列车的缝隙里。就算赶时间，也要遵守秩序，排好队，依次上车。如果有物品掉落在铁轨上，千万不要自作主张跳下去，一定要及时向站台工作人员寻求帮助。明白了吗？明白，以后我会小心的。好了，宝贝们，我们上车吧。好的。太好了，终于要出发了！出发喽，去海边喽！那么我们出发吧。捣蛋鬼巴迪。忙了一个通宵，好困呐。孩子他妈，我去市场买点菜，你先好好休息。妈妈，一会儿见哦。一会儿见。巴迪，好好帮忙看家哦。呀。哦，可可，出什么事了？可可他叼走了我最喜欢的发卡。可可，你过来！玛丽，别生气，你好好跟他说，可可他会听明白的。真的会吗？那好吧。可可，刚才是我不好，你可不可以把发卡还给我呢？啊，可可！给您送快递来了，有人在家吗？有您的快递。哦，你好，波斯提。您好，莎拉，这是您订的书。终于收到了，谢谢你，慢走哦。哦，巴迪真听话，真乖。好困啊！孩子们，今晚我们吃烤鱼怎么样啊？什么？我不要！爸爸总是把鱼烤糊了。说什么？就是没错。今天肯定不会了。今晚我们吃意大利面好不好？我想吃肉丸，做肉丸吃吧。前几天不是刚吃过肉丸吗？那意大利面前几天也吃过了。那我们还是吃烤鱼好了。走吧，我们去买鱼吧。爸爸。喂。你好，女士，我们有款新的电脑正在低价促销。哦，我不需要。女士，这电脑价格真的很划算。我说过了，不需要。哦。您现在买的话还有赠品哦，赠品是一台电风扇。谢谢你，波斯提，再见。再见，我走了。比特家怎么着火了呢？小娟，出什么事了？罗伊，比特家起火了，你在哪儿呢？请你马上过去救援。什么？知道了。是罗伊。看来哪里又起火了。哎呀，怎么那么不小心呢？爸爸，那边是我们家正在冒烟呢。什么？不可以！怎么了？起火了！你没事吧？罗伊，请你先带着巴迪躲到安全的地方去。啊！刚才吓死我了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哦，大家请看这个。哦，那不是我的手机吗？饲养宠物的时候，请大家注意以下几点：
当宠物出于好奇撕咬手机或者电线时，可能会导致电池爆炸，或者造成电线短路而引发火灾。而且宠物很容易因为触电而受伤，所以手机请放在宠物够不到的地方。外出时请拔掉电源插头。厨房里有尖锐的刀具等，也存在着潜在的危险，所以千万要小心，以防事故发生。可以在厨房或者电线周边设置栅栏，以防止宠物靠近，这也是一个不错的方法哦。最后，如果起火的时候家中有宠物，请大家马上报警求救，不要擅自行动哦。我记住了，洛伊。哦，多亏了巴迪教训我，谢谢你，巴迪。怎么到处都是乱七八糟的？我的露比！经过施工现场时，再见。我就喜欢现烤面包的味道，真是太诱人了。你好，斯库比。你好，凯文。嘿，多奇。凯文，哇，这个看着好好吃啊！这叫苹果肉桂丹麦面包。苹果肉桂松软的面包加上新鲜苹果果酱。天哪！多奇，让我尝尝。哇哦！多奇，真的好好吃啊！给我留点儿。大家都过来。市中心有个地方要进行施工，彼得说，到时候会同时有建筑改造和排水施工。也就是说，有的路段要临时进行。海莉，你去指挥车辆绕道行驶。罗伊，你负责施工现场的安全检查工作。没问题，波利。安巴，我们一起去张贴警示标志。好。为了布鲁姆镇的安全，聪明神勇的救援队出发！出发！多奇，跟我去踢球吧。不好意思，我得去别的地方。嘿，你要去哪儿啊？再过一会儿，我最喜欢的草莓起司棉花糖蛋糕纸杯糕就要出炉了。草莓起司？什么糕？草莓起司棉花糖蛋糕纸杯糕。哎，你是怎么记住这些名字的？6点钟卖丹麦牛奶面包，8点钟卖法式长面包，12点钟法式吐司，2点钟卖我最爱的啦啦啦啦！前方施工。怎么会这样啊？怎么了？建设施工呗。不可能，早上还没有施工呢。太窄了，是不是从今天才开始刚刚施工的？最近出门可不方便了。小朋友，前面施工封路了，你们得绕道走。希望是在新建一个大邮局。嘿嘿，多奇，我希望是建一个新网吧，你呢？不行，我一定要过去看看。多奇，你去哪儿？叫呀叫啊叫不停啊，叫好了，走嘞，小心小心。不要啊！不要！叫呀叫呀叫不停，水泥脚的软硬好。危险！不要！停下，米奇！怎么了，罗伊？你后面有个孩子。真的吗？你没事吧，多奇？我没事。刚才太危险了，多奇。是啊，建筑工地附近是非常危险的。我不知道，我一直都是从这里走的。多奇、凯文，你们2个仔细听着，施工现场到处都是危险，所以要格外注意。施工现场有很多重型机械设备，不停进进出出。像你们这样的孩子很容易被伤到，经常会有砖块或是其他施工材料掉落，这都可能会伤到你们。知道了。另外还有，虽然有安全围栏，施工现场还是很危险的，因为道路窄，免不了会发生事故。发现有施工的地方，绕开施工路段才是最安全的。
所以在施工结束前，从安全的路返回是最好的。如果一定要经过施工现场时，选择允许通行的道路，在大型机械车或卡车完全通过之前，选择在安全的位置等待。真不知道施工现场会这么危险啊！今后我们会注意的。那就好。谢谢你，斯库比。路上要小心哦。凯文，我们应该走这条路。啊，对了，我忘了那边施工。爸，现在好多了。是啊，终于完工了，这下好了。啊，等等，完工了！我说你去哪儿？哇，太好了，面包房还在这里啊！喂，我们进去吧。好，走。你好，请帮我拿一个草莓起司棉花糖蛋糕纸杯糕。嘿，多奇，还有我呢。啊，对，给我来2个。儿童安全竞猜王。你好，安巴。孩子们，你们好。哦，那是什么？我们要举办一场儿童安全竞猜大会，你们也来参赛吧。竞猜大会？什么？我对竞猜可不太擅长。我也是。可以回想一下之前所经历的和学到的知识，会有不错的表现。这样嘛，要不我们也去试试？好啊，试试吧。布鲁姆斯小镇的居民朋友们，儿童安全竞猜大会现在正式开始。好紧张啊！别担心了，安巴不是说我们会有不错的表现吗？好了，第一个问题是，下雨天发洪水时，应该躲避到地势较高的地方，站在电线杆旁边是安全的。正确选圆圈，错误选叉号，请选择。我完全不知道啊！应该选哪一个呢？3，错误；2，选叉号那边。1，正确答案是错误。如果站在电线杆旁边，很有可能会触电。好可惜啊！好不容易猜对了。下一个问题是，荡秋千的时候，一定要双手抓好秋千才安全。哎呀，不用抓也可以的。对了，等一下，好像不是。本题的答案是正确。如果松开双手，很容易掉下来摔伤，所以一定要抓好秋千。哎，差一点就答错了。下一个问题，骑自行车或滑板车的时候，跟朋友你追我赶是很危险的。正确选圆圈，错误选叉号，请选择。对了，之前我跟强尼比赛谁骑得快，就差点受伤。本题的答案是正确。你追我赶很容易受伤的，所以要相互礼让。我答对了，太好了！我的天哪，比特居然都答对了！好棒啊，我的儿子！从以下几幅图片中选出正确的。以下图片中，哪个小朋友使用楼梯的方式是最安全的呢？1，一边和朋友打闹一边下楼梯；2，从楼梯的扶手上滑下去；3，扶着楼梯的扶手走下楼梯。之前我和强尼比赛，顺着楼梯扶手滑下去就差点受伤。好，正确答案是第3幅图片。我怎么答错了？正确答案是1号，乘坐扶梯的时候要扶好扶手。哇！正确答案是2号，在家里不应该跑跳着玩耍。正确答案是2号，不能用湿漉漉的手拔掉电源。太棒了！这样比特不会是第1名吧？当然是第1名了。比特！哥哥好厉害啊！儿童安全竞猜大会现在只剩下最后一个问题了。只要答对了，我就是竞猜王了。最后一个问题是，刮大风的时候，如果在户外，应该怎么做才安全呢？1，活动身体，维持身体的体温；2，戴上口罩，防止被病毒所感染；3，到就近的建筑物里躲避。向救援队进行求助。强尼，你说的不在选项当中。最后一个问题好难啊！我不知道，
完蛋了！1号、2号还是3号？到底该怎么选啊？比特，加油！冷静想好了再选。你表现得很好，就剩最后一道题了，再努力一下。比特，你可以的。回想之前所经历的和学到的，会有不错的表现。就是这样，活动身体，维持身体的体温，那是天冷在户外要做的；戴口罩，那是有流感时要做的。这样的话，在刮大风的时候，如果刚好在户外遇到大风，可以就近躲进安全的建筑物里避风。正确答案是3号，在户外刮大风的时候，到就近的建筑物里面躲避。究竟对不对呢？一定要答对啊！他不会是答错了吧？我都不敢看了。 3号是正确的答案，我成功了！儿童安全竞猜王的获胜者是比特。比特，祝贺你成为竞猜王！谢谢你，安巴，太好了，我是竞猜王喽！哈哈哈哈哈！我儿子最棒了！我们是消防安全优等生。哇，这里有这么多超级飞龙啊！哇，这个麦芬看起来好好吃啊！伙伴们，我们是来买母亲节送妈妈的康乃馨的。你们2个还要在这里浪费时间是吗？哦，吓到了吧？被我吓一跳吧？比特你站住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给我站住！您好，叔叔，请问花店是在几楼啊？花店应该在4楼，从那边电梯上去就是了。哦，谢谢您，叔叔。给我站住！花店在这儿。哇，好漂亮！欢迎光临，孩子们。你们想买什么花呢？叔叔，请问这里有康乃馨吗？呀哈，是因为母亲节来买康乃馨的吧？稍等一下哦。叔叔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没事的啊。不是这朵，也不是这朵，不是这朵啊！找到了，孩子们，让你们久等了。什么声音？这是火灾警报的声音。什么？火灾？现在大厦2层起火了，请大家听从工作人员的指引，从紧急通道安全撤离。紧急通道就在电梯旁边。现在大厦2层起火了，浓烟这么快就上来了。工作人员的指引，从紧急通道安全撤离。大家接着。给您。为了避免吸入浓烟，请用湿手帕捂住口鼻。谢了。对了，我的包。叔叔，比起个人财物，还是逃生要紧。孩子们，等等我！紧急通道的门打不开了。孩子们，我们坐电梯下去吧。不可以！发生火灾时，如果坐电梯，万一停电了，就被关在里面了。是吗？差一点就被关在里面了。下面浓烟太大，我们恐怕很难出去。那我们赶紧去楼顶请求救援吧。请大家先撤到安全地带。罗伊，有几个孩子不见了，恐怕是被困在里面了。什么？抓住我的手，辛迪。谢谢你，强尼。门被锁上了，浓烟已经扩散到这里了。救命啊！我们在这里呢！罗伊，我找到孩子们了，他们现在在楼顶的逃生楼梯间。好的，我马上上去。来，进，来，
罗伊的声音，罗伊！我来救你们了，大家先往后退。你们还好吧？罗伊！面对突发的火灾，你们大家沉着应对，做得非常好。危险的状况随时随地都有可能发生，所以一定要熟悉建筑物的紧急出口在哪里。火灾发生时，要用手帕捂住口鼻，弯腰移动。电梯如果突然断电，会被困在里面，所以一定要走紧急通道的楼梯逃生。在建筑物的低层时，应尽快撤离到1层的户外；如果在高层时，应尽快移动到楼顶的天台。平时请不要锁住紧急通道的门，也不要在紧急通道堆放杂物。最重要的是，遇到火灾时千万不要慌张，要沉着冷静地去应对。请大家一定要记住哦。今天向你们学习了很多，真是太谢谢你们了。不客气的，我们也都是通过消防培训教育学到的。不要小看我，我可是优秀的消防小队员哦。当我看到有浓烟时，我就赶紧把手帕弄湿，分给了大家。不愧是我儿子，你可真棒！哇，哥哥好棒啊！安全知识竞赛。你看这道题，应该这样做。你看啊，我知道了。啊，我做不出来了。交通安全知识竞赛，你要参加吗，多奇？真的吗？蒂姆和托比一组，两人一起参赛。你呢？我和凯文一组。和凯文一组。我有点担心，不过祝你好运啊！凯文，我们一起参加吧。我最讨厌答题了。凯文，我也听说他们参赛的事了，何苦呢？参加也是丢人现眼。我们去，参加比赛去。凯文，一定要赢他们啊！好的。下午好，尊敬的各位布鲁姆镇的市民们，现在开始儿童交通安全问答比赛。我是在抖吗，多奇？是啊，紧张死了。请听第一个问题：怎样才能安全地通过一个没有红绿灯的人行横道呢？回答：要先环顾四周，看看有没有车过来，等车停住，高举手臂，然后再过马路。回答正确。红队现在的得分是50分。下一个问题是：如果骑着自行车想穿过马路，应该怎么做呢？先从自行车上下来，然后推着自行车通过马路。绿队得分。骑车需要一段刹车间距，因为刹车后不能立刻停下。人在行驶的车辆中必须要系好安全带。不用抢，我没打算按。凯文，多奇，加油！加油！请看题，然后回答，谁的处境最危险？答案是4号。回答是错误的。黄队。对了，我想起来了，泡利曾在街角救过我。是的，答案是2号，角落里的孩子。回答正确。黄队现在的得分是50分。下一题，以下几个选项，哪个是适合玩滑板或者玩轮滑的合适场所？1. 超市的停车场；2. 小路上；3. 施工现场；4. 操场。黄队，请回答。他们这次能回答正确吗？我记得小路上就算车很少也危险，是不能玩滑板车和轮滑的。答案是没有车的地方。答案是第4个，操场上，其他的都不对。回答正确。那么还有一个问题，下
雪天。不要穿白色衣服，不要把手放在口袋里，这样出车祸的概率要多18倍，千万不能那样做。要避开施工现场的道路，选择其他的路通行。比赛接近尾声了，现在还有一个问题，最后一个问题满分100分，只要答对这个问题就能成为冠军。为了避免交通事故，你需要知道的最重要的3件事是什么？好，绿队。好，红队现在还有一次机会。过人行横道时要注意看绿灯，当它闪烁时。不正确。现在黄队有一次机会。凯文，多奇，加油！对了，还记得我们跑进珍妮家的那次吗？我们在过马路的时候差点出了车祸。是的，后来波利教我们怎么做了。第一，停下来的习惯，和司机目光交流的习惯，还有过马路时眼睛要时刻注视车辆的习惯。好样的，黄队，回答正确。祝贺你们！好，请往右边挪一点，微笑，真棒！